我有个特别好奇的问题问一下诸位，在非你莫属这个大家庭当中已经这么长时间了，请你们各举例出一个最不会来事的和一个最会来事的企业家。我是觉得那个小叶这个还是很会来事儿。吓死我了，我还以为赵小叶会来事儿。对，他怎么来事儿呢？因为我觉得啊，他总是能够每一次见面的时候能够看到一个人今天的不一样或者美的东西，而且他能很快的去表达。那最不会来事的谁呢？我觉得米叔吧，我觉得是超级直男吧，只管表达，他不管别人听得进听不见，接受得了接受不了。张正斌，你觉得最会来事的是谁？我也觉得是小叶。哎，真好，大家。那最不会来事的是谁呢？就是我。张正斌啊，那个不叫不会来事儿，这叫他叫乱来事儿，对，叫憨傻直。那你呢？我其实挺不会来事儿的，大家都觉得我挺安静的，对不对？你也不是最不会来事儿，你是特别事儿。回到这位选手身上来，来来来，这个评价一下，来。我是觉得这份东西做得很好。我都想带回去给我的这个部门总监看一下啊。我觉得其实你的这个从你的这个方案来看的话，其实你是对于线下渠道怎么打你是有一定的这样的想法的，但我觉得这个想法呢其实还是偏传统的，所以我觉得从你的方案来看出来，我觉得其实你可能比较偏向于做某个区域的一个销售的总监或者是区域的销售的这个经理的这样的一个职位。我觉得资料做得不错，那么这个不错呢我不敢确定是他创造的还是有模板啊，但是很完整，所以说呢他能把方案做好，但是能不能把方案执行好，这个是我质疑的。记住啊，他非要做高层的销售的职位啊，中层都不接受啊，薪酬是15000起。有地域限制没有？广州或深圳。其他地方不考虑？或者江西宜春，就北京什么的不考虑对吧？不考虑是吧？不考虑，一概都不考虑。不考虑。来第二轮选择去火力。好，还有一盏灯，直接进入谈钱的上半场。其实你对于销售的区域销售这个板块是有一定经验的，但我觉得整个管销售部门的话，我觉得还差一些。所以我给你的岗位是我们在广州的这个指点智能的区域的销售经理的职位。薪酬？薪酬10000。一万，人家要的15000呗。可不可以涨？还可不可以涨？我觉得就是在试用期肯定是没有办法涨的，因为我觉得就是按照你刚才的表现来讲，我觉得我已经是就是给出了一个我认为比较合理的一个薪酬的一个价格。就是按照公司目前的运转模式，一年大概会有多少的收入呢？作为一个销售来讲的话，因为我讲底薪嘛，就是其实也是这个基本上10几万是没有问题的。那根据你的这个销售的表现的话，我觉得年薪20-30万也是 OK 的。20-30万，年薪？对。综合收入吗？啊。对。少了还是低了？我认为少。他不够我还债的。但是少与不少要看你自己的能力、啊、是你销售了多少拿多少钱，你自己做销售你自己这个不知道吗？是，对吧？是。好，来考虑一下，做出你最后的选择。黑洞资本，谢谢再见，你的选择是？谢谢再见。还是收入的问题，是，不是做销售不靠提成吗？看你自己的努力业绩。因为我完全可以在线下拿到比这更高的。好吧，来吧。好，谢谢涂磊老师。再见。做自己就